想要找个人讨论，可能只是问问，爱如果不能成真，什么才能信任？你爱过一个人，不承认不否认，爱说了一遍遍，那一切就那么逼真。我们特别直觉，我们错过一切，了解总发生在爱情经过以后，当时有话没说，爱困在那一刻。那请告诉我，是不是听见别人说才有把握，朋友的朋友就能证明爱曾存在。想说不能对他说，相爱的原则值得的请告诉我。想要找个人讨论，可能只是问问，爱如果不能成真，什么才能信任？你爱过一个人，不承认不否认，爱说了一遍遍，那一切就那么逼真。我们逃避直觉，我们错过一切，了解总发生在爱情经过以后，当时有话没说，爱困在那一刻。那请告诉我，是不是听见别人说才有把握，朋友的朋友就能证明爱曾存在过。我心里想说，不能对他说，相爱的原则值得的请告诉我。是听见别人说才有把握。